Hello， 大家好，我是妮妮，欢迎来到今天视频。那今天的这个视频就来跟大家聊的是如何挑选到自己的本命牛仔裤，而且是那种你怎么穿它都非常的百搭，能够去修饰你身形的牛仔裤。那今天我跟大家讲如何挑选的时候呢，会以我自己的一些牛仔裤作为例子，都是我自己从我的几十条牛仔裤里面挑选出来的，我到现在都非常喜欢，而且还能够买到的一些牛仔裤嘛。但是呢，我也会在下方的信息栏或者评论里面给大家列出就不同版型的牛仔裤里面我在网上找到了一些平价的版本，或者说更加贵价的版本，可以供大家挑选。那我们在挑选到自己本命牛仔裤的时候，第一个部分要看的也是这里面最最重要的一个部分，那就是这条裤子它本身的腰臀部分的设计究竟适不适合你自己，并且它能不能够帮助你修饰身形。就以我的这一条短裤来作为例子，其实如果放到那种长的牛仔裤里面的话，那我们要看的部分其实也就是像这个短裤的这个长度，就是这一节。那通常呢，我们的一个修饰思路主要有两个，第一个呢就是让我们的腰臀线条更加流畅，第二个呢就是让腰臀线条更加明确，这两个思路都是完全不同的。如果按照身形的需求来说的话，第一种要求就是针对的是梨形身材的朋友，比如说梨形身材的一个特点呢就是腰细臀大嘛，那么大部分的梨形身材的朋友都是希望能够去让自己的腰臀线条更加流畅模糊一点。那第二种呢就是针对的是比如说像 H 型身材，也就是你的腰线和臀线差距不会太大，那这个时候如果你希望你自己更加凹凸有致一点，更加有线条一点的话，那就是希望自己的腰臀比的线条更加明确嘛。这里大家可以通过弹幕来发一下，就如果说你是属于像梨形身材这样的需求，希望整个腰臀线条更加流畅的话，可以打一；如果是针对 H 型身材的需求，就希望更加明确的话，可以打二；如果说你觉得哎，我两个都 OK， 那你就是介于中间的一些身形嘛，就比如说你是刚刚好的一个沙漏身材的话，就可以打三。我也想看看就是不同需求的比例大概是什么样的。那其实这两种需求呢，整体的思路是完全不同的。比如说第一种想要让腰臀比更加流畅呢，我自己总结下来的就是你在挑选牛仔裤或者说任何版型的裤子的时候，都要满足以下的三点。第一点呢，就是这条裤子它本身的版型是可以容纳你自己的身形的，并且呢还有一点点空间的。第二个需求呢，就是这条裤子它本身的腰臀这部分的设计就是流畅的，不能够它本身的设计就很凹凸有致，然后给你做一个那个屁股的臀形出来。这种裤子可能穿在你身上的时候，你是觉得好像还挺适合我的，就它是能够容纳我的整个臀部的，但是呢它并没有起到任何的流畅效果。那第三种呢，就是这条裤子它的面料一定不能够太过硬挺，因为我自己观察下来，就是如果这个裤子的面料太过硬挺的话，它的整个垂坠度不会太高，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其实不是很推荐像那种很大梨形的朋友去大面积的囤牛仔裤的。那我自己是觉得如果是大梨形的话，其实更加适合像这种西装裤，你在选择的时候其实更不容易踩雷一点。但是牛仔裤它有它自己的特性在嘛，就是它穿上的时候有自己的感觉，所以其实还是可以挑选到的。那拿我自己所拥有的牛仔裤作为例子啊，我觉得最最适合这种梨形身材，或者说你想要自己身形更加流畅的这种牛仔裤的话，我自己有一条我非常喜欢的，就是 Maison Margiela 的这一条一刀切的阔腿牛仔裤。这里我主要是跟大家分享这个裤型啊。首先呢，它的整个裤型的设计就是属于这种腰围比较细，然后整个臀围这里给了你足够空间的，所以我觉得基本上所有梨形身材都能够容纳进这条裤子里面，而且它的整个面料还比较软。那接下来跟大家聊聊我自己的一个搭配思路啊，因为我觉得挑选到最适合自己的牛仔裤固然重要，其实后期的搭配也非常重要。因为好的单品可能如果你一旦搭配的非常非常错误的话，就那可能就达不到好的效果。那比如说像搭配这种类型的裤子的时候，我都是一定会强调腰线的，我不会让它模糊腰线。为什么呢？主要就是像这种阔腿的裤子，它从腰部到这下面它全部都是遮挡了你身体瘦的部分了，没有哪个地方是露出来的。但是它唯一的一个优势呢，就是这个腰线这边很瘦嘛，所以我通常在搭配上半身单品的时候，我都会去搭配那种能够去露出腰线的。如果说你自己对自己的上半身的线条比较有自信的话，你就可以直接去穿那种小背心，然后可能短一点的小背心就非常好看。那如果说你觉得哎你自己身上可能有点肉肉的，不喜欢穿背心的话，就可以去选择那种稍微宽松一点的衣服，但是前提就是它是能够露出腰线的。比如说它的设计本身就是 crop top， 像这种类型的衣服在搭配这条牛仔裤的时候，都是能够尽可能的扬长，然后显得你自己的比例非常非常的好。那另外一个我觉得不太适合说梨形身材朋友去挑选那种阔腿牛仔裤啊，就是我发现网上有很多朋友比较容易选错的，就是他觉得可能比较适合梨形身材，可
能可以帮助你修饰身形，但它其实并不能的。就比如说是像这条 totem 的这一条，这就是源于它自己本身裤子的一个设计，就是因为它本身裤子的设计从腰臀比上它设计的就不大，所以当一个梨形身材比如说腰细臀大的人在穿这条裤子的时候，就会导致一个现象，就是你的整个臀部是紧绷着的。那紧绷的时候呢，你的整个腰臀线条就完美展露了嘛，就是大家都能够看到你本身的一个腰臀线条，它就起不到修饰的效果。再加上这条裤子呢本身的这种面料会比较硬一点，就穿上的时候它的整个版型是在的，达不到那种流畅的效果。但这种裤子呢，我就比较推荐像那种 H 型身材曲线不会太大的朋友可以去穿，或者说那种非常非常瘦的朋友在穿 Totem 他们家的裤子的时候穿上都能够有那种硬挺但不臃肿的一个慵懒的感觉。那如果你是想要让自己的臀部线条更加明确，也就是更加的凹凸有致，要怎么去挑选这种牛仔裤的版型呢？我总结下来的思路呢就是以下的两个，一个呢就是这条裤子它本身的设计就是凹凸有致的，就是它本身设计出来就是那种臀稍微大一点然后腰稍微细一点，那么代表的裤型呢就比如说像 mom jeans 呀，或者说像那种花苞裤的设计都是这种类型嘛。那这里大家就会发现像我刚刚在讲到那个针对梨形身材的朋友要如何去挑选的时候也讲到了这个 mom jeans， 那为什么他们两个都同样适合呢？那这里的区别呢其实根本就是在于材质的不同。就像我刚刚讲的，如果你是梨形身材就是希望整个线条更加流畅，所以你的面料一定要选择相对垂坠一点的。但如果说你希望你的臀线更加的凹凸有致的话，就一定要去挑选到那种面料更加硬挺的，这就是根本的一个区别。其实很多的裤型是长得一模一样的，但如果面料一旦改变，或者说它在设计曲线的时候稍微改变一点点，其实就完全可以适合不同的一个身形。那这里想跟大家举的一个例子呢，也就是我最近非常喜欢穿的，因为其实我自己本人的身形啊，就是我自己本来的身形呢是属于 H 型身材，就是我的腰线和臀线差距不会太大，那我的腰围呢是70厘米，臀围呢就是94厘米。但是我最近就是因为通过健身嘛，我就慢慢的把我的臀围就变得稍微大了那么一丢丢，所以我现在其实针对牛仔裤不同的版型呢我都能穿，只是看我当下的需求，就是我更能够站在一个比较中立的位置来跟大家聊，就不同的版型怎么样才能够去修饰身形。那比如说像我的这条裤子呢，也是我之前在那个夏季穿搭的时候跟大家推荐过的，是来自 Rachel Fitted。 那么这条裤子呢它本身的设计就是属于你看这种有点点像花苞裤的设计，还有点像那种运动裤，就比如说从那个臀到大腿这里一下子突然给你变得比较大的感觉。但是呢因为它的整个面料比较硬挺，所以你穿上身的时候它的整个版型就是属于那种有点梨的感觉的。那像这种版型呢就非常适合那种希望自己的身材更加凹凸有致的朋友。那我在穿这条裤子的时候我就明显的发现，就我的整个臀围看上去会更加大一点，然后更加凹凸有致一点。如果我今天就是想要走那种凹凸有致风格的话，这条裤子就是我的首要选择，而且它本身的设计也很好。但是我在搭配这条牛仔裤的时候我需要注意的一点，这也是我觉得所有臀大小脚的裤子大家在搭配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的，就是一定要避免到那种你的整个鞋子啊视觉重量感过轻，然后对比起来显得你的臀特别的重特别的大。这是可能我觉得老外的话美国这边他们是这种审美，但我发现亚洲的女生其实都不是很喜欢那种显得自己臀部特别大的。那我自己平时在搭配的时候我就不会去选择那种视觉重量感特别特别轻的鞋子，这也是为什么我非常喜欢在秋冬天的时候穿这种版型的裤子去搭配靴子。大家会发现我有很多的像这种西装裤啊，然后我在冬天的时候我又把它塞进那个靴子里面，然后达到一个锥形裤的效果嘛，这样来穿的时候能够有视觉上的一个平衡的感觉，并且视线也是往上的，但是我的臀部也是凹凸有致的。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 get 到，如果能 get 到的朋友可以在弹幕里面打个一。那接下来第二点想跟大家分享，就是什么样的牛仔裤它最显腿细和最显腿直。那其实主要就是要满足以下的两个点。第一个点，这条牛仔裤它穿在你身上的时候，从你的大腿到你的小腿没有一个地方紧绷的，就你的腿跟它没有特别直接的那种触碰，它的整个线条是流畅着下来的。就这种类型的牛仔裤当你在穿着的时候才不会因为你自己的腿型把它的整个版型撑得变形。那第二点呢，就是这条裤子它不能够太过宽松，因为如果你去选择一条超级超级宽松的直筒牛仔裤嘛，然后穿在身上的时候怎么着都不会紧绷，对吧？但它其实不会特别的去显你的腿细。自己观察下来呢，就只有那种它刚刚好穿在你腿上的时候就不紧绷，然后刚刚好很流畅下来的那种设计才是最显你腿细的。所以因此根据每个人不同的腿型，然后你不同的腿的粗细，其实适合的这种牛仔裤的版型然后设计就不太一样。这里跟大家举两个例子啊。那第一个例子呢就属于比较适合我自己的腿型的最能够去显腿细的牛仔裤，比如说就是 Totem 的这一条牛
纽缝的这种牛仔裤，然后我已经买了有三四年的一个时间了。那么它穿在我身上的时候呢，从大腿到小腿都没有那种很紧绷的地方，然后会去改变它整个版型的地方，但它穿在我身上的时候跟我整个腿的缝隙又不会太大，所以它是非常显我自己的一个腿细的，能够去展示我腿细的部分。那接下来第三点想和大家分享，就是什么样的牛仔裤它可以显得我们的比例更好，显我们的腿更长。那里面的影响因素呢，首先第一个肯定就是高腰和低腰的问题，那高腰肯定就会显得我们的比例更好一点嘛，这是大家所有人都知道的。但我自己个人是觉得，就不要一味的去选择那种超级超级超级高腰的款式，其实那个高腰的位置是也是有学问的，就如果说太高的话，你在搭配的时候也非常有局限，而且反而会显得整个人很臃肿，然后整个风格也会比较局限化。因为这次我想和大家分享的就是如何去挑选到那种本命的牛仔裤嘛。那我自己观察下来啊，就是像这个裤子的腰线高腰的程度是一定要在它刚刚好能够露出你腰线最细的位置的那个地方是最好的，因为只有这样，当你在搭配一些紧身的上衣或者说一些 crop top 的衣服的时候，它才能够是去展露你的一个优势的，就是你腰线最细的地方。如果它腰线过高，比如说它已经卡在这里了，一是呢我觉得有时候会显得你的比例特别特别的奇怪，二是它已经把你最细的位置给挡住了，也就是你想要羊肠的肠它也顺便给你挡住了，其实反而我觉得有一种得不偿失的感觉。那通常选择这种超级高腰的款式啊，我觉得只有唯一的一种情况，就是我今天的穿搭我是希望它走那种偏复古风一点的感觉的，那偏那种复古风的话，那种超高腰是 OK， 但它在搭配的时候风格就非常有局限。那第二个影响因素呢，就是什么样的设计它会拉长你的小腿。其实这也是我在好多年前就最早拍视频的时候就跟大家讲过的，我们拉长腿不是说哎整个腿拉长你的比例看上去就会好，因为有时候反而比例看上去很奇怪。其实如果想要让你整个人比例看上去更好的话，就是要拉长你的小腿。如果你的大小腿比例比较好，然后小腿比较长的话，就会显得整个人高然后比例好。这里就直接上图跟大家看我很多年前就跟大家讲过的一个对比。如果在挑选牛仔裤的话，平时最能够去拉长你小腿的地方呢，就是抬高你的膝盖嘛，让你的膝盖的位置看上去高一点，你的小腿就会长，这就是一个视觉的魔法。那主要会影响的因素呢，其实就是在这种破洞的牛仔裤上面。因为如果破洞位置比较高的话，大家惯性的思维就会觉得是那个破洞的位置就是你膝盖的位置，那它冥冥之中就帮助你抬高了膝盖，你的小腿比例就会变得更好。所以我现在只会买它的破洞在我的膝盖位置以上的设计。那这里想跟大家举的两条裤子的例子呢，都是属于这种正面的例子。那第一条呢，其实是我最最推荐的，是来自这个 Moosey Vintage 的这一条。那这一条我当时看到的时候就觉得哇，我一定要推荐它，立马买回来上身。果不其然，就它的整个这个一刀切的位置啊，两边都非常高，这边稍微要更高一点嘛，这边矮的都在我的膝盖位置以上，很拉长我的腿型，整个人看上去比例非常好。这条裤子就属于我平时怎么搭，然后上半身可能穿个背心呀、啊，然后穿上身就显得比例非常非常好的裤型。而且再加上 Moosey Vintage 他们家是属于那种做牛仔裤整体的设计还有质量都非常好的，我觉得就属于一条买回去你可以穿很多很多年然后不会过时的这种牛仔裤。然后包括它上面这个水洗，然后整个这种破洞，再加上它上面会有一点点那种感觉做旧的那种斑点的设计，整条牛仔裤的设计都看上去非常的灵动，然后不会特别的假，然后死板那种感觉。反正 Moosey Vintage 这个牌子我就跟大家种草吧，大家可以去看一下。然后另外一条呢，是来自这条那个 Kite 的一条牛仔裤。其实这条牛仔裤我当年买的时候也挺贵的，但后来好像他们就降价了。其实 Kite 这个牌子呢，虽然他们的整体定价有点高，但现在呢其实打折力度也挺大的，而且他们家的牛仔裤真的做得非常的诚心，我当时买到的时候就好喜欢它的质量。那么这条裤子那穿上身的时候整个这个破洞的位置也非常的高，显得比例特别好。但最最大的问题就是这条裤子我一个1.72米的人穿上我都觉得有点太长了，我都是需要去穿那种高跟鞋然后把整个裤子给撑起来的，但它一旦一撑起来之后就显得整个人特别的高，然后比例特别的好。然后这两条呢就是属于一种非常正面的一个例子。那接下来可以让你的整个比例变得更高的第三个影响因素呢，是我之前从来都没有跟大家分享过的。我就发现呢，其实牛仔裤的版型它也会去影响就大家视觉的觉得你的膝盖的位置在哪里。如果这条牛仔裤它的整体设计有一点弧度的话，就它的整个在腿那边的那个凸起的位置它更高还是更低，也是会去影响你整体的一个比例的。因为它这就是一个视线的一个重点在哪边嘛，如果它的那个重点过低的话就会显得你比例更差，如果重点更高的话就会显得你的比例更好。那这里想跟大家作为的一个例子呢，就还是 Maison Margiela 的这一条一刀切的牛仔裤。因为其实这条牛仔裤它在设计的时候它不是单纯的一个阔腿裤，它是属于在这个大腿的位置有一点点弧线的嘛。其实很多现在的牛仔裤都
都有轻微的一点点弧线。那它的这个弧线最高的位置，它的位置是在我的大腿比较向上的一个位置的。那当你在穿着这条裤子的时候，大家的视线就会往上走一点。那么我发现有很多的有点点廓形的裤子，如果它太过低的话，就会有压个子的嫌疑。其实像这种类型的裤子，大家都一定要规避。那接下来最后一点呢，就是想要针对那种大腿或者小腿，就是你特定的一些需求，来跟大家提供一些建议。那我自己的一个建议就是，如果你是属于那种大腿针对小腿，你觉得好像你不是很满意的朋友的话，就可以去根据像我以上的，就跟大家分享如何挑选梨形身材的那种挑选原则去选择。其实大部分这种时候你穿上的时候都是能够去满足你自己的一个需求的。就比如说像是那种 mom jeans 啊，然后说设计的比较流畅的那种阔腿裤，它就都是可以去帮助你修饰你的大腿。然后第二个部分呢，就属于那种小腿的肌肉，或者说小腿肚子那边比较大的朋友要怎么去选择。其实这个我就是相当的有经验，因为我前几年呢都是深受这个小腿肚子困扰的人。但是我这两年因为健身，其实小腿的线条有流畅很多。但如果你要挑选的话，我都比较推荐大家去选择像这种微喇叭的一个牛仔裤，是我最近真的超级超级喜欢穿的一条，就我最近夏天就狂穿它，是我新买的一条叫 Mother 的。然后我其实前两年就买过一条他们的这种版型的微喇叭牛仔裤了，实际上黑的。那么 Mother 他们家的微喇叭牛仔裤呢，是我尝试下来所有的牛仔裤里面做喇叭做的最好的。为什么呢？就是它的整个喇叭起始的位置非常的合适，就穿在我们身上的时候都是可以去优化我们的一个线条的。而且像这种微喇叭牛仔裤嘛，它可以帮助你强调你的大腿线条，比如说你的大腿线条你觉得比较优越，但如果你的小腿线条你觉得可以遮一点点的话，然后就可以去选择这种微喇叭，然后它穿上的时候还有一些比较潇洒的感觉。所以我觉得像这种类型的裤子呢，都是属于如果你对自己的大腿线条都比较满意的朋友可以去选择的。反正这条真的是我最近的最爱，真的整个版型非常非常的好。然后好了，这就是我今天想大家分享的如何挑选自己本命牛仔裤的一个视频，然后希望大家觉得有用。如果觉得有用的朋友可以在弹幕里面打一个有用，鼓励鼓励我，因为这支视频我真的准备了很久，然后前前后后也试了挺多条的牛仔裤才能够去得出这样的一个总结。那如果你觉得这条视频非常有用的话，也请大家帮我在下方点个赞，然后或者一键三连，也可以多多发发弹幕和评论支持我一下，希望有更多的朋友可以看到这一支视频，那也可以分享给你的朋友，然后让他们看一看这支视频。好，那我们就这样吧，那我们下视频再见，拜拜。